今天是中秋节，我是陈玉杰，我代表我的家人，祝所有的家人朋友们中秋节快乐。俗话说，每逢佳节倍思亲。接下来，我和你们分享一首中秋节的诗《古朗月行》。唐·李白。小时不识月，呼作白玉盘，又疑瑶台镜，飞在青云端。这首诗告诉我们，小朋友从小要学习学全面的知识，上知天文，下知地理，能歌善舞，琴棋书画。中秋节就是诗情画意的节日。有一首中秋节的歌曲，十五的月亮，还有八月十五过中秋，今天就是农历的八月十五，家里准备了很多月饼，我和妹妹还有漂亮的灯笼，我们全家人会赏月，吃甜甜蜜蜜的月饼。明月几时有，把酒问青天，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我要祝我马来西亚外公外婆中秋节快乐。